你有娶到一个好老婆吗？有。跟旁边的人说，欢迎回到神的家。欢迎回到神的家。阿门。我们预备心来聆听神的话语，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今天早上求你夺回我们当中每一个人的心意，使我们的全心、全人，使我们的身体、我们的思想、我们所有的一切，都要重新再属于我。我们流失在世上的一切，都要重新被夺回来，放在你的心意里面。特别是在我们的家庭，求你对我们说话，使我们不只有智慧了解，而且也有智慧去行道。谢谢你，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跟旁边的人说，今天的话语是为你预备的。今天的话语是为你预备的。过去2个礼拜，我们学习怎么做妻子，也学习怎么做丈夫。接下来这2周，我们要进一步来谈如何挑选另外一半。如果我们选对了，那么我们很可能很容易就进入合神心意的婚姻里面。但是如果一开始就选错了，那很可能经营婚姻的过程会困难重重。如果你已经结婚了，那么感谢神。只要你依靠神来做好妻子和丈夫的角色和职责，你会发现神迹会不断的发生在你的婚姻里面。但是如果你还没有结婚，那么更感谢神，因为你还来得及，按着神的心意来决定适合你的另外一半。很多人认为姻缘是天注定的，没得选。男人为什么娶老婆？因为你注定要娶她。更糟糕的是，有人会告诉你说：“啊，因为你上辈子欠了他，所以这辈子要来还债了。”问题是，这样的观念并不是圣经的想法。箴言18章22节说：“得着贤妻的，是得着好处，也是蒙了耶和华的恩惠。”得着贤妻，这里的得着，在原文中是寻找的意思。换句话说，每一位弟兄，你不是等在那边，想要看见那个注定的人出现在你面前，而是你要去寻找，并且在你找到以后，要做一个决定，来娶这个你找到的人。当然，当男人寻找一个能够成为好老婆的对象时，他必须在心里面设定好条件。有的男人觉得好老婆就是安静娴熟，但是又要能够带得出去。表现活泼又得体。有的男人觉得好老婆就是优雅端庄，但是晚上亲热的时候要热情如火。有的男人觉得好老婆要精明干练，但是在自己面前要像小鸟依人一样娇柔。有的男人觉得好老婆就是要温柔婉约，但是出车祸要下车理论的时候，又要老婆呛大胸的。我想愚昧的男人就会这样继续渴望，然后不管自己的渴望有没有互相冲突。那有智慧的男人，他们面对自己的渴望以前，会想办法先明白，那些所谓的好老婆都是被哪些人追去的。这些好老婆能够发挥出什么样的能力？如果男人了解这些，他才比较有可能娶到一个好老婆。女人到底是怎么样被一个男人追去的？女人到底怎么样变成一个男人的老婆呢？回到全世界第一对夫妻的故事，创世纪2章18节，耶和华神说：“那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帮助他。”于是神怎么做呢？神没有立刻创造夏娃出来。圣经这样描述：耶和华神用土所造成的野地各样走兽和空中各样飞鸟都带到那人面前。那人便把一切的牲畜、空中的飞鸟、野地的走兽都取了名字，只是那人没有遇见配偶帮助他。因此，
当夏娃被创造出来，而亚当说：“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的时候，亚当这是在说：“我寻遍群山，直到高空；我跨越众平原，直到地极。一切走兽跟飞鸟都不及你的美丽。全世界唯有你是我的骨肉。”所以从那天开始，女人成为妻子，夏娃成为亚当的老婆。原来从夏娃开始，每一个女人都渴望被浪漫的爱所追求。她们希望从追求者的表现中发现自己是被需要的。当女人被浪漫的爱追求，就开始更清楚明白自己的价值。女人也因此有一个冲动，想要嫁给那个追求她的人。夏娃成为亚当的妻子，她要做什么呢？骨中的骨，肉中的肉的任务，就是到处展现她的身体，表现她的骨骼跟肌肉吗？当然不是。创世纪1章27到28节这样记载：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乃是照着自己的形象造男造女。神就赐福给他们，又对他们说：要生养众多，治理地面，遍满这地，也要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和地上各样行动的活物。换句话说，神把治理全地的责任交给了亚当和夏娃共同承担。你可以在想象力中看见，亚当是管理全地的领袖，是全世界的执行长。那夏娃就是手握执行长一切行程的特别助理。对亚当来说，有许多新的地方还没有去探索过，有许多新的计划还没有执行。无论他去哪里，全部都是新鲜又是冒险的。对他而言，勇于尝试是他人生的写照。他需要试试看，因为他是第一个人，以前从来没有人有类似的经验。而夏娃，她每天的感受就是，她的丈夫会带领着她参与一次又一次的冒险行动，还有惊喜里面。夏娃参与在亚当冒险的人生，她在这个人生当中有一个无可取代的地位。所以这样看来，每一个女人都希望自己可以跟着一个男人参与惊喜的冒险，被带领一起经历兴奋，而且不至于失控的人生旅程。我发现去游乐场就可以看到，每一个女人都想要经历兴奋，而且不至于失控的人生旅程。女人冒险的勇气是从哪里来的呢？这个男人浪漫无比的爱来的。男人赋予女人在冒险的旅程中拥有无可取代的角色，那个时候女人就成为那个男人的妻子，成为那个男人的老婆。因此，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做更进一步的探讨，一个好老婆到底会是什么样子呢？今天的经文很深刻地描述一个好老婆的形象。老实说，今天的经文蛮吓人的。特别你从13节到27节所描述的是一连串的工作。这位才德的妇人，她寻找羊绒和麻，甘心用手做工。她不想买现成的，她的兴趣是去寻找原物料，然后自己动手做。好像我老婆都是拿黄豆磨成豆浆一样，又好像某一些店都会强调纯手工，然后连水饺皮也要自己丢。他好像商船从远方运粮来，他定期就会去大卖场抢购。当你发现洗面乳没了，洗发精没了，沐浴乳没了，他就会说：“哟，买好了。”然后拿出来。可能你结婚以前都是1块肥皂全身搞定，但现在才德的妇人会帮你准备清洗身体各部分所应该使用的清洁剂。未到黎明，他就起来，把食物分给家中的人。把当做的工分派婢女。才德的妇人天还没有亮就起来了，然后开始挤牛奶、做早餐。你不可以去吃美而美，因为他已经决定好你要吃什么了。如果你家没有外劳，那他工作量太多，又没有婢女可以帮忙，他就叫你起床，然后告诉你你应该做的事情是什么。他想得田地就买来，用手所得之力栽种葡萄园。所以你把所有的钱交给他就对了。
薪水袋领到以后，根本不用打开，交给才德的妇人，他会帮你操作投资房地产、股票和基金。你会看到他怎么样以钱滚钱。为了怕你乱花，你只好接受他帮你开的另外一个账户，里面的钱最多不会超过3000块。他以能力束腰，使膀臂有力。他不是在跑步机上运动，也不用上健身房，因为平常的劳动已经太多了。他不仅会因为晒太阳，所以全身变成红铜色，他的手臂还会冒青筋，然后有肌肉的线条。他觉得所经营的有利，他的灯终夜不灭。他找到赚外快的机会，就会不睡觉，熬夜做手工。孩子如果平常不读书，他也会在月考以前熬夜，逼孩子你要背完所有的历史人物还有地理位置，才可以上床睡觉。他手拿蓝线杆，手把纺线车，他可以帮你织毛衣、织围巾、织手套、织袜子。你不可以不穿不戴，要不然你明天就找不到你的内裤，因为是他决定你的内裤要放在哪里的。他张手周济困苦人，伸手帮补穷乏人。才德妇人偶尔还要出席狮子会，还有福伦社，因为他是资深会员。你暑假如果好几天都找不到你的孩子，他会跟你说，他全部都帮他们报名参加饥饿30了。他不因下雪为家里的人担心，因为全家都穿着朱红衣服。偶尔天气热的时候，大家都换短袖了，结果你还穿着大外套。天气冷的时候，大家纷纷加上外套，结果你还是只穿一件汗衫。那时候你老婆就会拿出一件羽绒毛衣，你突然发现，怎么全家每个人都有羽绒毛衣？你问说这件多少钱？他说你穿就对了，200块而已。他为自己制作绣花毯子，他的衣服是细麻和紫色布做的。他自己织了很多看起来很名贵的衣服，虽然不是名牌。但是他会告诉你，这质料比名牌的还要好哦。她丈夫在城门口与本地的长老同坐，为众人所认识。如果有一天你要参选仁爱乡乡长或是南投县议员，他会帮你打扮得非常得体，当你的形象顾问，选前之夜还会帮你站台。他做细麻布衣裳出卖，又把腰带卖与商家。可能有一天你会说，老婆啊，不要织那么多衣服嘛，家里全部都是存货哎。他会回答，你不知道，网络上跟我订了200件，我现在还差80件哎。能力和威仪是他的衣服，他想到日后的情况就喜笑。你开始觉得有时候你还蛮怕他的，因为他基本上不苟言笑，生活严谨。你想要多吃一点甜食，他就会指着你隆起的肚子，还有你胆固醇的数据，然后他常常警告，如果你现在怎样，以后就会怎样。如果你乖乖听话，他就会觉得未来有盼望，然后偷偷的傻笑。他开口就发智慧，他舌上有仁慈的法则，他不会唠唠叨叨的，因为他不是愚昧的妇人，说话也不会像梅雨季节一样滴滴滴滴滴连连滴漏，反而他常常一针见血，用鼓励代替责骂。当然有时候他会趁大家都在的时候，特别是家庭礼拜，就对大家说，请为我老公祷告，最近他身体不好，希望神帮助他，不要喝那么多酒了。他观察家务，并不吃闲饭。这里所说的观察，有监看、守望的意思。也就是说，他虽然已经很忙了，但是还是会有时间看你有没有上不该上的网站，然后发现小孩子有没有打太多的电动。各位在场的弟兄，你期待你的老婆是这样吗？期待这样的妻子吗？当我反复阅读这一段关于才德妇人的描述，我开始觉得有点困惑。于是我求问神，是不是每一个男人都必须以这样的标准作为挑选妻子的理想条件？忽然间，我的心里有一段话冒出来，他说：“忙碌是一种罪。”耶稣所称赞的女人是那个在他面前安静的玛利亚。于是我进一步问：那为什么箴言31章所描述的才德妇人是如此忙碌呢？
我感觉神对我说，箴言31章所描述的不是才德妇人的工作，乃是才德妇人的能力。不是才德妇人的工作，乃是才德妇人的能力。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这段经文所描述的不是女人应该做的工作，乃是神赋予女人生命中的能力，那么我们就不是要男人去寻找工作狂或掌控者来做太太，也不是鼓励女人学习箴言这位妇人的行为，是男人、女人都要开始清楚明白，这段经文是神大有能力的宣布。神希望我们知道，妇女不是地位比较卑微的那一群。妇女不仅能够当家庭主妇，或是窝在先生的后面百依百顺，不是这样而已。妇女也有能力成为一个制造商、进口商、房地产经理、农场主管、裁缝师、室内装修者、理财专家，以及未来世界交易所的程式设计师。根据科学研究发现，女人的生命力和韧性普遍比男人强多了。女人生命的潜能没有发挥出来，大部分是因为被男人压制了。许多感人的奋斗故事都是坚强女人的故事。这些坚强的女人不断告诉了我们，就算世界末日快要到了，一切好像没有盼望，但是因为她的努力，看起来还有一线光明。进一步，我求问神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该怎么让女人或是妻子发挥出神所赋予的潜能呢？我觉得神在带领我们回到女人真正的渴望，那就是一开始我们说的，每个女人都渴望有一天会遇到一个以浪漫无比的爱来追求她的人。这个人会带领她冒险，同时赋予她在冒险的旅程中拥有一个无可取代的角色。谁能这样对待这个女人，谁就有资格成为这个女人的丈夫，谁也才有权利得到这个才德妇人所能够贡献的一切能力。当我心里想，真的是这样吗？今天的经文其他的部分就开始试着要说服我，对，的确是这样。10到12节这样说：才德妇人谁能得着呢？她的价值远胜过珍珠。她丈夫心里倚靠她，必不缺少利益。她一生使丈夫有益无损。对这个才德妇人来说，她有一个无可取代的角色，就是她要照顾她丈夫的心。她的丈夫心里倚靠她。圣经中所谓的心是指什么？答案很大，心代表一个人的思想、意志、情感、梦想、自我理解、灵魂、记忆，甚至是勇气的所在。男人常常很脆弱，他会失去对自己的把握，会感觉孤独，会容易失望，而且想放弃。这个时候，妻子成为丈夫无可取代的角色。丈夫可能普遍都长得比妻子高，可能普遍双臂比妻子有力量。问题是，如果丈夫的心被妻子照顾了，丈夫的力量才可能发挥出来。另外，28到31节说，她的儿女起来称她有福，她的丈夫也称赞她说：“才德的女子很多，唯独你超过一切。艳丽是虚假的，美容是虚浮的。唯敬畏耶和华的妇女必得称赞。愿她享受操作所得的，愿她的工作在城门口荣耀她。”简单来说，就是这位妻子在浪漫的爱中被赞美了，找遍全世界，而你最重要。全世界女子很多，但你最特别。全世界加起来所做的都比不上你做的一切。全世界就你最美丽。等等，不是说艳丽是虚假的，美容是虚浮的吗？不是说这个才德的妇人长得不漂亮、不美丽吗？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不要搞错。男人一开始会去追求一个女人的第一个条件，就是因为她长得漂亮。第一个条件，因为他觉得这个女人长得美丽。所以第一个条件之后才有这一个经文，
箴言31章，丈夫对妻子的赞美，远比“哇，你真的很漂亮”这句话厉害多了。它的意思很像是说，亲爱的，你是全世界最美丽的，但是跟你的能力还有你敬畏神的态度比起来，这样的美丽还不算什么。所以每个男人年纪越大，都会越来越会说话，对吗？亲爱的弟兄们，今天讲到的题目是娶到一个好老婆。或许你看完箴言31章以后，认为一个好老婆的条件就是才貌兼备，不仅外在是美丽的，内在也是有智慧的，而且敬畏神。这样的智慧和敬畏，使这位才德的妇人是辛勤工作的、性格独立的、认真负责的、眼光独到的、身体健康的、作息规律的、善于理财的、尊荣丈夫的、未雨绸缪的、看重家庭的、气质出众的、细腻仁慈的。我相信这些条件都很好，但比较直接的问题是，要问在场的先生，这样的女子为什么要嫁给你呢？你有没有什么条件来娶这样的女人呢？再一次让我们理解，每一个女人为什么把自己嫁出去，为什么有机会活出神赋予她生命中的潜能呢？因为每个女人都渴望被浪漫的爱追求，而且与她的男人在冒险中享有无可取代的地位。直接来说，你要有这样的老婆，你就必须是这样的男人。我们也因此可以理解，为什么很难在现实生活中看见这样的才德妇人。你发现吗？在箴言31章一开始，我们母亲节的时候所说的，这是利木伊勒王的母亲在教导她的孩子。也就是说，才德的妇人这段经文是利木伊勒王的母亲所提醒的择偶条件。为什么我们的妻子不像才德的妇人这样发挥女人的潜力呢？是不是因为我们并不是一个君尊的丈夫？才德的妇人配得上利木伊勒王，而你的妻子只需要配得上你就可以。今天我们学习到，好老婆都是被什么样的男人追去的，而且知道这些好老婆可以发挥什么样的能力。如果你渴望一个才德的妇人做你老婆，那么先预备好自己。首先确定你有无比浪漫的爱，确定你有一个令人兴奋的人生意向，然后最后确定你要在这个意向中只会给一个女人无可取代的地位。刚好这个女人就是你的老婆，或是你即将要去追求的那一位。我们一起来祷告。